而不少的北部人都直呼，这一次的台风白海豚比起上一次的巴威更有感。但明明这回白海豚它也没有登陆，就连它的暴风圈都没有靠到台湾，那为何呢？主要就因为它外围的厚实云带刚好有扫过台湾的上空，所以这回大家觉得更有感。像是在基隆也被豪雨和强风给夹击，在基隆港还出现了货柜掉落，市区的店家招牌也被吹歪了。 如果台风天，那这样基隆新一路上房仲店面8号晚上不敌白海豚豪雨狂炸，地下1楼办公室短短1小时之内就淹上半层楼的高度，就让业者只能冒险站在楼梯边缘。就是那个水进来的很快，就是像一个小瀑布一样，然后透过那个沙发，因为已经飘起来，所以透过沙发去移动那些文件，所以勉强救了一些比较重要的文件先救上来。 事发当下，店家紧急求助水电工来抽水，不过附近一带全被淹，根本来不及抢救。后续询问1999，也求助无门。我们实际回到现场呢，其实可以看到，因为昨天呢水已经淹到1层楼的关系，所以地面上是都还留有一些清理的泥沙的痕迹。只见店家员工忙进忙出，清出一袋又一袋的垃圾，电器也被清出来，可见这水真的来得太快，让人措手不及。而这回不止雨大，风也很大。 中正路251号附近就有店家招牌被吹到摇摇欲坠，和平桥周遭的铁皮屋也统统不敌强风毁损。不要弄破一样。 6级强阵风狂扫基隆港，造成其中4个货柜掉落破损，里头货物都快掉出来，可以想见这白海豚的威力真的不容小觑。即便这回基隆当地居民都超前部署清理水沟，架起防水闸门，但依旧挡不住海水倒灌。 大排水沟水流强劲，庙口爱四路附近一带淹水一度高于膝盖，甚至在街边居然有鱼游进屋内。白海豚尚未登陆外围环流，就已经先肆虐北台湾，造成基隆淹水超过30公分。面对满目疮痍的家园和淹水噩梦，如今只能慢慢复原。东森新闻吕国宝、陈玉仁、吴成伟在基隆报道。在阳明山真的风很大，雨很强。这个雨累积雨量从凌晨0点到现在已经接近有300毫米。在阳明山最大阵风还刮起了11级的强阵风，主要是受到白海豚外围环流的影响，在阳明山区风雨持续在增强，而这样的风足以让一般民众行走困难。白海豚台风对北台湾这边造成的风雨影响，你可以看到呢，其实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就是阳明山小油坑。 白海豚台风来势汹汹，冲击北台湾，阳明山小油坑狂风暴雨不断。游客中心这边，但是我必须要抓着这个栏杆才有办法好好的站稳来，这个没有办法再往前了。除了风大到站都站不稳，雨势也非常惊人。往这个擎天岗还有这个冷水坑的这个必经道路，可以看到整个路上都变成了小河。阳金公路整条变成滑水道，一旁的步道甚至变成瀑布。 大量雨水不断倾泻而下，树木也被吹得东倒西歪。一大棵的竹子树是直接这样子被吹倒下来，而且它是直接这样子垂掉在这个路面，其实相当的危险。大片竹叶垂落，占据一大半车道，严重挡住行车路线。山上又起雾，车辆行经只能慢行再慢行，甚至公车只能跨越双黄线绕过障碍，相当危险。 文化大学周边风雨不断，机车也不敌强风倾倒。虽然正逢暑假，但还是有学生得冒雨进入校园。穿雨衣，然后撑伞，这样就是比较不容易这个弄湿。天气很讨厌。受到白海豚外围环流影响，阳明山山区雨势渐强，气象署也呼吁民众不要前往山区，小心安全。 东森新闻夏日剧张佑勇台北采访报道。在新北市的淡水还出现了龙卷风，这次新北市淡水就受到白海豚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风雨相当强。一早在淡水河边，有民众的雨伞被吹到开花了。而最惊险的是，在昨天出现了龙卷风。
8月8号，龙卷风来袭，狂风瞬间席卷住家周边，树木被吹得剧烈摇晃，甚至不敌强风，当场被拦腰吹断，满地都是被吹落的树枝和杂物，住家外头一片狼藉。短短几分钟，原本平静的环境被狂风彻底扫得面目全非。原本一家人在过父亲节，吃饱后聚在一起聊天，瞬间狂风一路横扫，所有人吓到赶紧冲进屋内，物品被吹得东倒西歪，现场满目疮痍。那个声音，叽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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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叽，物件都弄倒来，这厝尾顶弄掀起啊！到这里还没有进去房子，你看多恐怖了！听到有声音就来不及，快来不及逃了。天花板弄升起来，弄老好老啊！唔知要哪处理啊！在新北淡水区，昨天出现罕见的龙卷风。我们实际回到这里，就在坎顶里，可以看到现在因为在昨天龙卷风出现之后，这边有很多大树都被吹断，所以他们现在工人就忙着要来处理，但是真的非常非常的多，所以他们呢就要先把一节一节先锯断。另一户也很惨，打开房门，屋顶直接被吹掀不见了，床泡在水里。如果那一天我有睡午觉的话恐怕就会受伤。那些砖头都是这边掉下来的。附近网球训练中心同样惨不忍睹，铁皮屋被强风吹垮，整个倾斜倒在地上，绿色帆布招牌也支离破碎，现场到处都是散落的杂物。而在淡水河边，风势强劲。现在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我们人就在淡水河边，可以看到这水位已经涨得非常凶。以往在假日的时候，这边会有街头艺人来作画表演，当时应该是离河水会有一定的距离，但是现在河水直接拍打上岸。还有民众撑伞经过老街，雨伞都快撑不住，紧急站稳脚步走到骑楼。台风在淡水带来强劲风势，雨也相当大，甚至还有龙卷风，淡水民众实在惊魂。东新闻林尚月、彭新美新北参报道。而上回受到了巴威台风重创的竹苗山区呢，先来看到的是在苗栗，白海豚台风外围环流持续影响在苗栗泰安，在山区雨势不断。苗六2线不止出现了积水，沿途还有大小的落石掉落。而原本适逢父亲节，住房率已经达80%的泰安官址，也陆续有游客取消了他们的行程。受到白海豚台风外围环流影响道路旁边其实已经出现了积水的迹象。那除了积水之外呢，更严重的是可以看到旁边边坡已经有零星落石发生那其实大小落石都已经砸向了路面，相当危险。雨势不断，落石狂掉，苗栗泰安、苗六2线受到白海豚台风外围环流影响，路面全都是积水，散落大量落石，车辆经过都得放慢速度，开起来相当颠簸。哇，这边落石超级多，真的是行车真的要注意。怪手一边铲落石一边掉，大雨让树枝、泥土全都吸饱水分，边坡含水量升高，摊方落石风险也跟着增加。平常假日人潮满满的清安豆腐街，现在却有超过80%店家都暂停营业，街道上空无一人，超冷清。6点钟有些人就去看一下路况决定要不要开店了。不止商圈受到影响，苗栗泰安官址台风期间适逢88父亲节，原本停车场一位难求，80%房间都订满，但许多游客都担心下午雨势再变大，纷纷取消跟动行程，想赶紧下山，避免道路预警性封闭。还没上山的游客也都选择改期或退订。原本的行程全部都取消，就直接回去。我是从台北来的，本来是要到哪里去玩，南庄哪里去玩。现在都没有，就直接下去就回去了。基本上我们会以延期为主，就是以顾客的安全为第一。如果真的客人觉得心理上有点担心的话，我有点疑虑的话，我们还是会以延期。或是如果真的不行的话，就是取消没关系。山区业者跟游客现在最担心的就是雨势如果持续增强，连外道路一旦封闭，恐怕想下山都得再等等。东新闻李祥敏、高志宏、张尔谦、沈俊磊在苗栗报道。而通往司马库斯唯一的连外道路2号桥便道，在上个月巴威台风才被冲毁。这一次白海豚台风来袭，再次面临挑战。我们的记者实际抵达了现场，发现便桥裸露，没有围栏防护，但没有影响到通行。就有来自台北马街的热血医师不畏风雨，他们要上山到司马库斯去进行义诊。
我们现在是在新竹县尖石乡通往司马库斯部落唯一的连外道路的2号桥上，但您可以看到这座桥是呈现非常的裸露，而且没有任何的围栏，仅由这个三角锥是简单的来做示警。前一次8威台风2号桥遭到冲毁，连外道路中断，好在白海豚台风来袭前经过抢修后，已全面恢复正常通行，让要上山义诊的外科医师能够顺利抵达。是有点担心啊，但是想到山上的居民还是有需要我们的帮助，所以我们还是就是出动这样。从台北开到司马库斯，山路颠簸，加上台风来袭，这名热血医师依旧风雨无阻。那大部分就是一些山区居民的一些慢性病的药物的调整，以及看有没有发生一些急性的症状。白海豚台风让新竹县雨势不断，陆续传出灾情。在竹120线25.8公里处，9号上午8点左右发生落石，一颗目测约长200公分、宽170公分、高150公分巨石掉落路面双黄线上，造成双向车辆暂时采单线通行。另外，在新竹县最高学府星光国小，也有不少工程车与抢修机具进驻，高风险区域要降低灾害损失。雨是持续的在下，并且呢，整个山区呢也是一个起雾的情形哦。而且这个雨呢，其实是从昨天已经整整下了一整天，一直下到现在。目前气象署针对新竹、苗栗山区发布大豪雨等级警告，民众可得多加注意。东森新闻马恩凯、黄浩哲、张元春、叶婷在新竹采访报道。